拜记者昨天被问到 Face 了，结果转头就走，然后他还说这不只看连接 Face 是中国界选，那我们从现在道路旅游啊到性爱影片都这 Face 都可以扯中国界选，那基层民众反对 Face 难道也是中国界选吗？对，这点我也不了解民进党啊、哦、如果你的政策啊、哦、是反对是 Face， 如果民进党的政策是 Face， 那你就修法嘛，你立法院占多数啊，你可以修法，刑法、刑事诉讼法都可以修啊，你又不修，法律在那里，现在有38个这个死刑犯，都很多年了啊、哦，大部分都很多年了，哦，然后呢，就给他定一个办法，只要非常上诉啦、再审之诉啦，什么就可以拖，哦，就让他们一直拖，对当事人我认为也是一个折磨，对受害的家属那是更大的伤害啊、哦，二度、三度伤害啊、哦。那赖清德遇到这个问题要勇于面对嘛，你只要讲讲为什么，他什么都回避，哦，是说你到底赞不赞成废止，你讲个清楚，你要选总统人，你不能躲啊。